看看这台洗碗机，这台洗碗机的这个，他说漏水，你看都已经破完了，这个都掉了，能不漏水吗？哇塞，都成这样了。哇塞，你看，换掉它，看看怎么换。这还是个摞起来的，天哪！
我们看到它那个密封圈里面，连这个都有，它卡在这里，还有玩具，看。然后这个下面你看全是狗毛，还是头发毛，不是那个。脏不脏？这个下面不能太脏，太脏容易漏水。要把它搞干净。先我们试一下30分钟。OK。看看后面漏不漏水。下面漏不漏水，后面漏不漏水？如果不漏水就 OK， 对吧？然后他还说，等一会儿排水的时候，要看看这个，那个淋浴房里面的那个浴缸那里漏不漏水，还不还水？一点水都没漏啊！这里可以看得见，你看，
都没有漏水啊。没有漏水，这里没有。排水也没问题，这里看看那边卫生间那个浴缸。没有翻水，看，好好的。然后其他地方我不知道还有什么地方，反正是这里是没有翻水。那排水它也没翻水啊，这说明很好啊，对不对？看没？这个现在就在排水嘛，看。这台洗衣机的这个密封圈给它换好了，换完以后哪里都不漏，检查挺好的，那挺好的。原来可能他们租客可能自己搞过，把那密封圈的那个紧固带都搞下来了。那现在他已经走完一个循环了，我让他走完这一个看看，如果他能够做完就是 OK 的。好了，顺利完成了，门也打开了。好，行，先让它那样用着。OK， 这台洗衣机就给它弄好了。好了，本视频到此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